没有李阳就没有麒麟，他这两次的奥运冠军，对不对？啊，那所以双打绝对是互相的，互相体谅。他们没有当时没有成绩，绝对不是他们要故意输，而是双打两人的很多外在因素所造成，没有办法把自己的实力发挥出来。哦，我也讲过，在我看他们两个实力绝对一直都保持住，可是双打他们没有发挥一加一等于二的，甚至就变成糟糕，是这样没有成绩。哦，而不是哦用专业观点去看他们，而不是什么啊为了奖金。在他20岁生日，我说走了这条路，有本事你就拿奥运冠军，对不对？就他拿到了，拿到以后他就开始低沉，没有成绩，心理压力大。哦，包括用各种不同的方式啊，哦，甚至我也不避讳的讲，啊，他唱歌啦，这个喝酒啦，什么等等哈，都有，但是我们一直叫他要节制，他那个只是舒压，知道吧？结果呢，舒压没有成绩，我后来看了，我很难过，我就告诉他。而是你已经在拿了一个最高的那个，那有什么压力？亚运冠军钱什么，那个都是锦上添花。我记得那时候就跟他讲，有本事你再拿一个奥运冠军，但是他都做到了，我没话说。他马上好像就是安排，因为他新的搭档就要抢成绩嘛，啊，所以他大概大大小小能参加的要尽量去参加。所以据我所了解，8月中旬以后就要到日本，然后到韩国，啊，去抢那个这个成绩。那他其实，我说过哈，在比赛的过程我们都不干扰什么等等。当然，这个有成绩之后，你们应该看到昨天那个报道，这个三更半夜打电话来，但是他那边不是三更半夜，他就说反正我知道你还没睡。然后事实上他早就麻烦经纪人，因为后天是8月8号父亲节嘛，那就是安排我们这样聚餐。那你说要出去玩，应该是没有时间了，啊，等有比较长的假期，他有经常就是买了车就要带全家去北海这个绕一绕走一走，啊，这一点我们也很这个觉得很贴心，是，啊，那其他的没有规划，因为他还要继续在他选择继续在那边拼。我也讲过，李阳选择的方式跟他选择的方式不一样，所以他必须要去争取好的成绩，继续为我们台湾发光发热。他跟李阳这样搭档2连霸，有没有什么话想要对就是他的前搭档讲？你说他还是我？爸爸你。我一直跟李阳，其实我们用赖互动啊，直到有一次他说，他输球在我鼓励他，他告诉我王爸。哦，我输球我很在意，你不要干扰我，哦，那之后我就比较少，但是我一直告诉给他一个贴图，就是他第一次的你是最棒的。我一直强调没有李阳就没有麒麟，他这两次的奥运冠军，对不对？哦，那所以双打绝对是互相的，互相体谅。他们没有当时没有成绩，绝对不是他们要故意输，而是双打两人的很多 外在因素所造成，没有办法把自己的实力发挥出来。哦，我也讲过，在我看他们两个实力绝对一直都保持住，可是双打他们没有发挥一加一等于二的，甚至就变成糟糕，是这样没有成绩，哦，而不是哦用专业观点去看他们，而不是什么啊为了奖金，哦，我都讲到这一点，我肯定跟他们专业那些专业教练讲，专业教练都讲，哎呀，好不容易有成绩，趁年轻赶快好好的赚一笔，我说你们错了。你只要成绩出来，钱就进来，这个观念把它倒过来才对，不是这样子吗？啊，所以你不要为钱打球，你为了你的理想，为了你这样去，然后你该有的不会少。额外，在他20岁生日，我说走了这条路，有本事你就拿奥运冠军，对不对？就他拿到了，拿到以后他就开始低沉，没有成绩，心理压力大，哦，包括用各种不同的方式啊，哦，甚至我也不避讳的讲。啊，他唱歌啦，这个喝酒啦，什么等等哈，都有，但是我们一直叫他要节制，他那个只是舒压，知道吧？结果呢，舒压没有成绩，我后来看了，我很难过，我就告诉他，而是你已经在拿了一个最高的那个，那有什么压力？亚运冠军钱什么，那个都是锦上添花。我记得那时候就跟他讲，有本事你再拿一个奥运冠军，但是他都做到了，我没话说。他的任何活动哈，
问我们这个经纪人。那这个经纪人在上一次冬奥之后开始，其实很委屈啊，大家骂的都骂他，啊，包括一没有成绩都是你不会带他的。事实上不是这样的啊，不是这样的，啊，他都是用很妈妈的爱心，他真的用妈妈的爱心在照顾这两个，所以他就开玩笑说是七年当儿子。好了，真的当了经纪人，他又被同行骂，因为他破坏了行规，啊，他几乎都是义务的在帮他们，啊，那也是他来以后，我开始轻松。大家看，七弟前面都没有经纪人，都是我在帮他处理，啊，不管是什么等等，啊，那所以我是非常感谢这个经纪人。然后包括其实你要讲的话，土云的这个扎扎实实的信念，他的教练从最早的哈，你说几个进了土云以后，啊，不管是黄世忠，后来就到银行，李摩洲、李松远啊，这个等等，他们都是很扎实在训练他们。然后当然，最感激的就是金融游客的陈梦云，啊，冬奥他们两个成绩绝对可以打奥运。可是陈梦云知道他没有办法给台湾拿到好成绩，他就让他们两个，还是陈梦云找哪一个比较适合，然后我们私下去努力，啊，找到他国中同学李阳，然后他就在旁后面来去支持他们，啊，我都非常感谢这些在背后默默付出的，啊，单位跟人。那天在北车坐在我旁边行政院副院长这个郑丽君，啊，那这个我这个跟他近距离接触，啊，这个让我感触很深。他是一个很 nice， 而且这个很性情中人，跟我一样，所以我们其实聊得很愉快。你们媒体很多拍出来的都没有看到。那在那个时候我也有跟他讲，啊，他说就是说，其实在上次冬奥回来就有说，希望能够有个专业的羽球场馆。那这个我觉得不只是羽球哈，任何你想要有成绩，哦，网球也好，篮球，可是篮球这些我们台湾很多都比较多，哦，那他也很快，他就是这个说好，我来努力哈，哦，那他自己就是说从上次冬奥就叫小孩开始练，所以他对羽球这一块他也是很热衷。比赛过程中我不断跟他解释啊，哎，为什么开个球会 fall， 我就告诉他是什么原因。然后包括有记者朋友偷偷赖我，他们想要穿跟青年一样的颜色的衣服啊，我告诉他赛事规则，谁的积分高谁选颜色，所以颜色是由对方先选，我们再穿不同颜色。没想到那一天我们黄金色，所以要拿冠军嘛，金牌嘛，对不对？是的。